大家好，我是千鸟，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决胜时刻：无尽战争》。前进，前进！哎，又怎么了？回一下血，好恐怖啊！随时要换，不是吧？我都是用到子弹没有才那个哎、欸，我不想要浪费。哎，我都不喜欢一直换子弹，我觉得那样子。不大，哎、欸，这样还输？丢弃了子弹是不会浪费的，这么神奇。有一条路，还有手榴弹。手榴弹要累积到快爆才那个才丢出去，不然他会丢回来。好哦，这个好用。真的不会浪费，好扯哦！这个厉害吗？不晓得厉不厉害，他会还自动帮你用一个准心。直接撞上我们那个枪台，哎呦，跑不上去。没射中，上啊，咬他！哎呀，怎么咬到平民，糟糕！不
罐啊什么枪都会很快就满了，好像是哎、欸。这妖精要是蛮会动，哎，会动的东西都杀掉就对了。会动的狐狸不能杀哦，应该也没有狐狸吧？妖精里面，我看到他在窗户。这下我怎么打？这下我怎么打？哦，成为魔法少女就不会死。不要，我觉得他手榴弹的弧线有点不太一样，跟战地有点不太一样，没有办法丢那么远。放不过去，我还是有杀到。这边是敌营，闯错路了。哇，太多灰尘了。Civilians up ahead. You okay, sir? Get yourself to safety. Get off the street. Head indoors. Left, up the stairs.我觉得是什么大致的东西耶。这厉害吗？
少呢？全新武器，新机枪，能量型的武器。Push through。好像是适合用来打机器人，是不是？还有这种弹药箱啊！不不不不不！他怎么在我面前？丢不准，炸啊！好了吗？够够。哦哦哦哦哦！哎。是吧？不行，好可怕！啊，这边找到你了。走吗？我们要走哪条？先走这好了。
哦哇哇哇，闪闪闪！前进得了吗？我来试试看这把好。这把好像比较好用哎。Seth's been trying to take control for years, Ethan. And you are hopefully deceived. Reyes, by that door. I'll clear in behind you. If you like, please help me click like, share it with your friends and family. Subscribe to the Chinook Hunter channel to get the latest video notifications. Thank you for watching. Bye bye.